知道你是为了我好，不过我想通过我自己的努力，一步一步的向前走。<笑>一点都没变样，真是个倔强的姑娘。<笑>沈老师，我已经长大了，你不能再随便挂我鼻子了。对对对，是老师我疏忽了，忘了咱们家安乔啊，已经是个大女生了。